万圣节我更愿意管它叫鬼节，礼拜天晚上满大街都是鬼，人也装成鬼。我的一个在澳洲的朋友带着孩子挨家挨户去要糖，他家的小孩完全被吓到，因为不管走到哪一家都要面对这些重重叠叠的蜘蛛网，还有会发出尖叫的死人头骨，还有诡异的南瓜头才能够拿到糖果。小孩吓坏了，不要糖就要回家。那对于我来说，我也完全不认为这个是乐趣。首先，因为我是基督徒，我知道这个是撒旦的节日，我不愿意糊里糊涂的认为好玩就去莫名其妙的敬拜了撒旦。再说了，这个根本就不好玩，就是一件很恐怖的事情。在这个期间，热销的糖果商家也趁着这个时候大打广告，包括我特别爱吃的 Twix。Twix 推出的这个广告巧妙地把万圣节和 LGBTQ 结合了起来，根本就是一个超级 woke 的代表。下面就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个广告。 Twix presents Bite Size Halloween。 HiI'm your new nanny. I don't need a nanny. Well, your parents seem to think you do. What's your favorite color? Black. Other than black? Charcoal? Why are you all dressed up? It's not Halloween yet.Can I help you? Are you a good witch or a bad witch? Do you want to find out? You buckled? I'm still wearing my princess dress. Do you want to wear it? Hey, you! Princess!You look like a girl. Why are you wearing that? Dressing like this makes me feel good. Is that your nanny? She looks weird. You look weird, your nanny looks weird, you guys are both weird. No, we're just different. Boys don't wear dresses. Whoa! Whoa! Where is it coming from? What's happening?Come back? Yeah, probably. Come on.这个广告告诉我们，说实话的代价很大。在这个广告里出现了一个变装穿裙子的男孩，一个莫名其妙跑到人家家里带小孩，一看就是撒旦教的女巫，还有一个因为说了实话而得到惩罚，被女巫施法吹走了的小男孩。因为这个小男孩最后说的那一段话实在是说出了我的心声，也可能真的戳到了女巫的痛点。因为听了实话之后，这个女巫她就浑身不舒服，只能够用她的能力让这个说实话的人永远闭嘴。这一系列的行为是不是真的很像左派呢？女巫凶狠报复的样子像不像咬牙切齿的 AOC？在广告中宣传 LGBTQ 的观念也有些见怪不怪了，他们就是要从这些生活中的点点滴滴来完全的改变人们对于性别以及性取向的认知。这些大公司自愿的帮助左派一起打这场文化的战争，勇猛的冲上前线。不光是刚才我们看到的这个巧克力公司，很多人喜欢吃的 Doritos 多利多姿的玉米片也搞出了一个不伦不类的广告，我们一起来看看。Hermano, cómo te extraño. ¡Oh! ¡Tío Alberto! ¡Qué sorpresa! ¿Qué hubo, la familia? ¿Cómo están? ¡Alberto! ¿Quién es él? Es Mario, mi pareja.
¡Qué milagro! Creí que este iba a estar solo para siempre. ¡Alberto! ¡Ay, qué lindos!做你自己永远都不会太迟，这句话其实是非常鼓励人的。比如说，你终于可以去追寻你自己的梦想，不管你年纪有多大，你都可以去学英语，去学画画，去做任何你喜欢做的事情。但是在这个广告里面，他们告诉你，不管你年纪多大，你都可以去搞 gay。这就是现在这些公司传达的价值观，让所有人都在不知不觉中受到影响的价值观。如果你发现了的话，没错，这两个广告都跟他们的产品毫无关联。女巫的广告跟巧克力一点关系也没有，也没有在广告中宣传他们的产品。 Doritos 这个宣传同性恋的广告也根本跟玉米片没有关系，他们只是用公司的名义来为觉醒文化打广告而已。我是 Felicia， 欢迎收看今天的 AI News。在这种大公司都在为觉醒文化宣传的时候，我们更要守住我们的底线。我们有我们自己的文化，我们有我们想要保护的价值观。在这里给您推荐一家基督徒的公司 Niji Nails。 之前有朋友留言问我们说，弗丽莎，你确定这家公司真的是基督徒的公司吗？在这里回答大家，我非常确定这家公司是100%的基督徒公司，因为我们和他们的老板都认识，大家可以绝对放心的购买。Niji Nails 的指甲油采用的原料是现在市面上最高规格的 Tin Free 的材质，价格公道实惠，并且颜色种类齐全，非常的好看。不管是送礼还是自用， Niji Nails 都是非常好的选择。大家可以登录网站 nijila.com 去选购你喜欢的颜色，有优雅可爱的素色，也有闪亮亮的亮片色，更有我最喜爱的偏光色。 Niji Nails 也贴心的给大家提供两种规格的包装，大瓶装小瓶装都有，可以根据您的需要来挑选。在结账的时候输入折扣码 AI News 10就可以获得9折的优惠哦。好，下面让我们回到我们的节目当中。上周四晚上，华尔街日报发表了一篇报道，说川普时期的边境政策导致了很多非法移民与家人分离，所以拜登政府要给这些非法移民每个人最高$450,000的费用来补偿他们。450,000一个人给这些非法进入美国的罪犯，这450,000是哪儿来的？是你跟我的纳税金。外国的犯罪分子跑到美国来就能够免费的拿到450,000美元。在左派的政策下面，有多少小本生意在疫情期间倒闭了？菜价油价涨了多少？有多少人要每天爬起来辛辛苦苦的上班，还要交着高昂的税金？尽管左派嘴上喊着人人平等，但是他们一直在做侮辱人的事情。这不仅仅是对于我们这些老实交税的老百姓的侮辱，更是对于在战场上死去的士兵的侮辱。 Christopher Horton 是一名士兵，在阿富汗服役的期间去世了。而美国对于战死沙场的士兵家庭的赔偿是一次性支付$100,000，士兵也可以选择自愿的买一份人寿保险的保单，如果买了的话就会获得$400,000的赔偿。一个触犯美国边境法的人领到的钱竟然比为了美国战死沙场的阵亡将士还多吗？这样的消息应该是让每一个美国人都深感痛心的，尤其是这些战士的家人更难以接受这样的事实。 When you look at a policy like this, a decision being made intentionally by our government to pay a settlement to these families up to $500,000, your reaction as someone who lost your son?Well, I think that the decision is problematic on several areas. And I, you know, we could be talking about this for an hour, I think. Yes. All the ramifications and problems with the decision. But to compare an illegal person who has broken our country's border laws to come in and, you know, whatever that...you know, they've suffered from that. I mean, I'm not saying they haven't suffered, but you know, it's of their own doing. They've broken the law coming in on our borders
and didn't compare that with someone, a patriot like my son, who gave his all on the battlefield of Afghanistan, and to just say, oh, well, you know, the value is more for someone who has broken our laws, and as a result, there's consequences. And now to say, oh, okay, well, now we owe you money, and it's more money than we would pay a patriot. I am outraged. I think this is, you know, you just wonder, where is the outcry against some of these policies that are just, I don't know, they're unbelievable to me. 这不仅仅是对为国牺牲的将士的不尊重，对美国人民的不尊重。拜登政府发射出这样的信号，对非法移民来说是什么呢？从2020年10月份到现在，边境已经逮捕了166万人，是有记录以来的最高的人数。就算左派一直在嘴上说，哎呀，你们不要来呀，你们千万不要来美国呀，这话都是说给我们听的。你看他干的事儿都是什么？一个人发45万，你来不来？就算不发钱，这些人都要硬往边境里面挤。一个人发45万美元呢，往偏一点的地方都能买个大房子，装修钱都包了，这不来不是亏大了吗？德州的边境问题一直都是非常紧急的状态。先前我们看到边境的骑警骑马来驱赶非法移民，同时边境巡逻警员也把车停满满的一排，阻挡非法移民走到美国边境。现在德州又想出来一个新招，用大集装箱来阻止非法移民入境，而且他们也开始动手自己修建边境墙。But I want to emphasize a phrase you used earlier, and that is the Biden administration is actively encouraging this, which is in contrast to what the Trump administration did. So once the Biden administration has taken over what Texas has done, we now have 6,500 National Guard and DPS troopers on the border to help secure the border. And as we're talking right now, they are identifying locations on the border where they are laying down razor wire to secure all the possible crossings that these caravans may be coming to. And then in addition to that, beginning today, we begin dropping these large containers that you see on 18-wheelers that you also see on these ships that are going across the ocean. We're dropping them down on locations that could be crossings that would be used by these caravans to serve as a blockade to prevent them from coming across the border. And then on top of that, if they do come across the border, the National Guard and the Texas Department of Public Safety, they are authorized to arrest any of these people who make it through our blockade efforts and put them in jail for violating a crime of criminal trespass in the state of Texas. And Tucker, on top of that,Texas is stepping up, and we are building our own border wall. That process has already begun. We're in the process of getting bids on it, and I'm told to expect part of the Texas wall to be completed before the end of this calendar year. Amen. Amen. 德州州长 Greg Abbott 现在在做的事情不仅仅是在保护所有德州的民众，也是在保护整个美国。我每次看到他做出这些决策的时候，不管是堕胎的法案，还是对于边境的管理，都让我感到非常的感动，因为他这些正确的决定确实导致了他受到非常多的无缘无故的攻击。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注意过哈 ，Greg Abbott 他是一名残疾人，在1984年的时候被倒下的树砸中，导致他下半身瘫痪。他既是残疾人，同时又坚定地依靠上帝，这样就成了很多人攻击他的方式。有人在他的推特上面留言就说道，是上帝让你坐的轮椅。这个人的意思就是说，神如果要是对你那么好，怎么会让你坐轮椅呢？ Greg Abbott 就回答他说，让我瘫痪的事故并不是上帝造成的，但是上帝却帮助我在这个巨大的挑战中能够坚持下去。我是一个见证，一个年轻人的背断成两半，但是仍然被兴起，能够做德克萨斯州的州长，这显示了上帝的荣耀。有了上帝，一切都是可能的。是的，有了上帝，一切都是可能的。虽然他是一名残疾人，但是他是一个敢于挺身而出的巨人，因为他依靠上帝，所以敢做出那些被人所憎恨的，但是神喜悦的正直的决策。他不会被眼前的困难吓倒，不会被左派的威胁吓倒，他会在黑暗的时刻依靠上帝，做出正确的、符合圣经价值观的决定，来真正的为人民服务。我们的国家需要的是这样的人。
我们不需要那么多说谎的人来掌握我们的政府。今天弗吉尼亚州正在进行州长选举，那这一次民主党派出的就是前州长 Terry McAuliffe， 这个人他根本就是睁眼说瞎话的代表。弗吉尼亚州因为校董会一而再再而三的出事，像是刚开始逼迫体育老师 Tanner Cross 改变对男生女生性别的称呼，再到前一段时间一个穿着裙子的男生到女厕所中强奸了一个高中生，教育在弗吉尼亚人民的心中变成了头等大事。而我们也都知道，左派一直在极力的推行批判种族理论课程，让学生从小就用种族和肤色来划分人群，彻底的打造一个种族歧视的社会。而共和党的候选人 Youngkin 是极力反对在学校中出现批判种族理论课程的。对于他的极力反对，民主党候选人 Terry McAuliffe 就说，我们根本没在学校教过这个东西啊。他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这些都是他竞选的手段呢。As you mentioned correctly, we don't teach critical race theory. It's never been taught in Virginia. This is a made-up racist dog whistle that really Glenn Youngkin has used from day one, and it really sickens me. What he is doing is getting parents fighting parents, parents fighting teachers. He's using our children as political pawns in a campaign. 他刚才信誓旦旦地说，没有这回事儿，我们根本就没教过这个东西。好，那我们就看看到底教过没教过。在2015年他担任州长的时候，弗吉尼亚州的教育部就指示公立学校一定要接受批判性种族理论。从他开始到他下一任的州长 Northam 都一直在向所有的弗吉尼亚公立学校广泛的推广批判种族理论。在 Northam 执政的期间，公共教育部主管 James Lane 向弗吉尼亚公立学校发送了一份备忘录，要支持教育中批判种族理论的基础，说这个是重要的分析工具，可以进一步的推动教育发展。那么目前呢，弗吉尼亚州教育部的网站上建议将教育中的批判种族理论作为最佳的实践方式，并且明确地从批判种族理论中得出种族主义、白人至上和教育公平的定义。 Loudoun County 目前正在将批判性种族理论作为一种全区教学法进行推广。在学区 Loudoun County 的学校聘请了一家咨询公司来实施种族理论，并且开发了一个专门讲授种族理论的高中的班级，就连当地地区的负责人也承认这个课程是符合 CRT 的意识形态。这些证据完全都在证明弗吉尼亚就是有教导批判性的种族理论，并且从很早的时候就开始了。所以这一位州长候选人他可以明目张胆的上电视说谎，告诉所有的人，我们没教过这个东西啊。哪怕网上全部都查得到这些资料，他的谎言早晚都会被揭穿，他还是选择说谎。左派在给我们传达的讯息是，说谎没关系啊，为了达成目的当然可以不择手段啊。贺锦丽之前也做过同样的事情，在 debate 的时候可以随便的说谎话，后来上节目被问到为什么要这样，他就说因为那是 debate 啊。 It was a debate. 在左派的世界里面，说谎算什么？那些在战场死去的、与家人永远分隔的阵亡将士算什么？当然比不上非法移民珍贵。非法移民值得每个人拿到45万的补偿金，因为他们与家人分开的时间实在是太久了。传播烂俗的文化算什么？只要你有梦想，进到坟墓里面，你也可以追寻你的梦想，做一个同性恋。不要被骗，这些不是正义，这些也不是真理，这些不是我们需要的东西，这些是会让这个世界越来越腐烂的东西。但是神告诉我们，在这个世界要做光做盐，我们可以把这些腐烂去除掉，我们可以保护我们的家园，不让这些烂俗的文化进到我们的生活当中。就像德州的州长一样，我们要高举圣经，高举真理，高举神的话语，是战胜仇敌最有力的武器。虽然我们不是州长，但是我们能够尽力做到属于我们的一份，我们的影响力也可以是无限大的。好，那接下来就让我们一起来看看今天的看看留言吧。啊，我们来看第一个朋友哈，这个朋友说什么呢？他说，所以新西兰总理的意思就是疫苗给了人们一种安全的感觉，
这个感觉和它本身安全与否或者是否可以有效控制疫情无关。话说这不就幻觉吗？就好像是自己骗自己的那种套路哈。对，就像 Jen Psaki 也是，他最近刚得那个 COVID。对，这东西很明显就是没有用，他不能防病毒。对，那你这个疫苗存在的意义其实就没有用嘛。然后这个疫情的这个死亡率又是非常非常低的，逼大家打疫苗就只是为了制造一个恐慌，所以等于说这个恐慌是他们制造出来的，然后这个疫情也是他们制造出来的，这个疫苗也是他们制造出来的，现在他们逼着你要去打这个疫苗，就是一切都是他们在自导自演，然后逼你去服从的一个东西。这是一整个好大的局欸。对，非常同意的这个，他讲的这个我看到这个留言太逗了是吗？对，就说这不就是幻觉吗？这的确就是一个幻觉。对，然后全世界都在被骗，然后还有人被骗得很开心，然后帮助这个幻觉在助长。也那个是非常糟糕的，然后尤其如果要是基督徒的话还在帮助做这些东西的话，那是实在实在是非常糟糕的一件事情。对，好，那我们来看下一个，求川普回来都不可，那还有什么能灵验的啊？2024，难道你们不想让中共感到非常痛苦难堪尽早灭亡，反而还相信他们可以有更多喘息的机会？其实我觉得这个话 from nowhere 哈，就是祈求川普回来，咱一句一句来分析啊。祈求川普回来都不可得，那还有什么能灵验？灵验 ？What is 灵验？就是你是烧香拜佛吗？然后就说我求求川普就回来，然后我多给你烧点香，他就灵验吗？包括那个之前后章啊，我也有讲说，哦，川普就是神的仆人，然后川普是来帮神做事的，来改变美国的。嗯，那不只是他这个样子，包括那个印度的那个什么撒杜是不是？他先知啊，还是牧师吧？对对对，他也说就是哦，美国如果说你选川普，川普是被神拣选的。如果说你美国这次大选你再选出来就是川普的话，神还会给美国在四年的机会、啊，然后什么什么之类的。那我同意，嗯，川普是神的仆人，仆人，嗯，然后我也同意那个撒杜说的，就是如果说美国不选川普的话，拜登上去的话，就会有一个大灾难。那现在我们就在经历这个大灾难，就是加速灭亡的那个脚步吧。对，嗯，那神他做事是有他自己的，呀，yeah ，对，所以说不一定一定要透过川普。对，然后也不一定是跟我们想的一样，就是我们可能觉得说哦这样做是比较好，但神有神的意思。对啊，那最奇怪就是你不想要让中共感到非常痛苦难堪甚至尽早灭亡吗？嗯，我是非常非常反对中共这个政权的，但是我觉得中国的这个政权不能被乱掉，推翻中共这件事情要中国人自己起来推翻，不是说什么哦，美国可以做什么，然后来推翻中共之类的，或者是台湾做什么来推翻中共。如果说这个政权是得不到民心的，然后呢，他没有办法再继续骗人民的话，那人民起来自己推翻，或者是自己起来打压，然后或许就是把原本神给他们的权力夺回来，从政府那边夺回来的话，那是好的事情。嗯，但是你说川普上来跟中共有什么关系？其实川普那时候在当总统的时候就直接就是讲说，哦 ，We're good friend with China, I trust Xi Jinping with his people. The COVID 那个时候他也是这样讲，他 China's government will do whatever is good for Chinese people 那种感觉。我觉得他这个是很多是想象的东西在里面。他说，难道你们不想让中共感到非常痛苦吗？反而还相信他们应该可以有创新，这跟我们想不想没有关系。你不是怎么想，他就按照你想的想法去成就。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可怕的一个想法。你天天在那做大梦，你啥也别干了，你就想吧。我想让他尽早没有，他就灭亡了，他听你的呀。No， 你要看现实是怎么回事，跟你的想法没有关系。而且你要为了你的想法能够成就，你要付出实际的行动。就比如说我们现在觉得拜登做的不好，我们觉得他在残害我们的小孩，我们觉得他在夺取人民的权利， You gotta do something。 你不是在这想，我想让拜登早点死。 No， Yeah， doesn't work that way， It doesn't work that way。 而且不要做梦，不要骗自己哈。好，来下一个，疫苗是左派美共的阴谋，他们用疫苗内的芯片通过各种跟踪系统随时的找到任何人，很多野生动物和宠物已经这样了，并且很多年了，现在只剩人类，
有些已打疫苗的人的身上可能已经有芯片了。觉得这个最酷的地方是他在下面的回应，他说这个末世先锋 KJ 在2017年10月7日的影片说，共济会的彼得传就是说末世先锋之前就说过这个疫苗是有掺晶片在里面。哦哦哦，你觉得这个怎么样？我觉得很多人对同一件事情会有不同的看法。那像我们的看法，我就是不认为现在的疫苗里面有晶片。很多人都会讲说，哎，现在疫苗，你可以做一个猜测，你可以说，哦，我认为可能有晶片，或者怎么怎么样，你得拿出一些证据来吧。你如果要是看我们的节目，你也会知道，我们讲的东西全部都是有证据的。如果要是乱猜测的东西，我们不讲，因为没有意义。你在那猜测来猜测去，你只是让大家大脑爽一下，然后根本就是没有真凭实据的东西，说它干嘛呢？我们现在已经明明的看到，疫苗这个东西就是在被利用。我们就是在看到他们用疫苗来做一个集权的东西，那你再去猜测说它里面有晶片没晶片没有意义，只是给阴谋论来开一条道路而已。你只是让很多基督徒更加的害怕，然后更加的无脑的去反对疫苗。就是你反对疫苗，你要有理有据，你为什么要反对疫苗？你为什么要反对大家强制打疫苗的东西？你要知道这个东西跟人权有什么关系，而不是说它里面有晶片所以反的。你拿出证据来，晶片在哪里？你是谁看到说啊，我看到医生打完疫苗之后，哎，他整个人就有点不正常，你知道吗？到了12点的时候，他就会发出一种奇怪的声音，然后他的骨骼就开始重组，然后他那个晶片就在他里面怎么怎么地了，不是吧？晚上起来倒立喝牛奶，对，或者说伊森本来以前是个路痴，他打完这个疫苗之后呢，夸夸开车，他自己能开到德州去啊，根本就不需要导航，对不对？就是你，我觉得这种东西你总得说出一点有凭有据的来吧。就说我们说疫苗这个东西，那我们的确看到有很多人打了疫苗之后，它就是有副作用，而且副作用的比例是很高的。那现在没有政府针对这个副作用的东西来向人民道歉，或者说我们要有一个什么措施或者怎么怎么样。而且这些疫苗公司都没有，都不用负责。对，因为是那个叫什么政府说你们可以免责的。对，就是没有人对这个东西负责。那你要强制人民打疫苗，然后人打完了疫苗有可能会瘫，有可能会死，那这些东西到底谁要来负责这个东西？而且强制打疫苗是不是我们要从这些方面去看这个东西吧，从宪法的角度，从人权的角度，从神给我们的权利的角度，而不是说在这猜这就是怎么怎么地。没有真凭实据的东西不要乱说。对啊，而且我觉得这整件事情其实基督徒会反对这个疫苗的原因最主要是跟受印有关。启示录啊。对，那受印我觉得啦，我可能是错的，因为启示录是非常非常复杂的一本书，我没有人知道真正的东西到底是什么，现在大家都是在解经在猜测。对，但是依我对启示录的了解，还有依我对就是这样子的目前这样子的看法，我觉得说启示录那个受印最主要是一个服从的一个东西，是一个 symbol 来说，你已经完全服从于撒旦这个东西。对，那这个疫苗，其实它救了还蛮多人的，是很多人他是被真的被救了，很多老人他们是真的65岁以上，他真的是打了之后，然后很顺利的活下来，而且很顺利的抵抗，打赢了这个病毒。那么对我来讲，这样子的东西就不是一个你对于政府的一个服从性的一个东西。嗯，就是我觉得疫苗护照有可能是受印，因为它是你 pledge allegiance 对这个政府，然后对一个权威，不是不属于神的权威来下跪，然后呢你可以利用这个东西来迫害其他的人。对，但是疫苗本身的话，我觉得目前还没有跟你说的一样，还没有任何证据说里面就是有石墨烯，然后呢磁铁怎样怎样。我现在这边跟大家说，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石墨烯是什么，它是一个类似矿物质，但是它是没有磁性的一个东西。你现在很多东西你都有用到石墨烯，石墨烯基本上就是你那铅笔上面的那个，就是碳。然后呢它把它的那个排列顺序是很整齐的，所以它可以很薄薄的一层，它可以通电，那个就是石墨烯，它基本上是没有什么磁性的。那么他说打到里面然后会有磁性啊或者什么之类的，然后网络上很多的影片，哎，我没有说那些绝对都是假的，但是我也不能确定说那个绝对是真的，因为我还遇到蛮多人他打了疫苗他身上也没有
雌性之类的。对，而且我们都没打疫苗，很难真的说从我们身上去证实，所以我也从来不会去讲什么石墨烯或者是说疫苗里面到底有什么成分哈，因为那些东西呢很大一部分全部都是以讹传讹，就是我们看到身边人尤其是就是很多朋友根本没有任何的医学基础或者怎么样的，然后你看到那个影片里面，反正只要是一个老外翻那个，然后下面翻成中文的，他说他是什么什么博士，这个里面怎么怎么样，就讲很多话。这些东西呢，我都并不是很相信，因为我不了解，我没有办法去验证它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但是其实我们现在来看，我们根本也不需要通过这种方法去验证，因为没有人需要研究一个疫苗的东西，每个人都变成专业的一个专家一个医生的角色。我们现在已经看到政府在做什么，你就知道这个东西你要打还是不要打，你自己去想，就是这样而已。你就不用说因为它里面有什么内容物所以我不打，因为它里面有晶片所以我不打，这些东西没有人能拿得出证据。他哪怕说我给你做实验给你看， You never know what's inside， 你永远都不知道。对啊，想到破长老说的这个东西啊，那我对破长老师100%尊重的。对，那他说什么东西是他的自由，然后他觉得他有看见什么东西的话，是他很有资格的，因为他读圣经读的也比我多遍，然后呢他对启示录了解也比我多，然后他跟 Michael Rue 的关系啊各方面的。那么我觉得他说的这一句话我不同意，我自己去了解圣经的方式跟他去了解的圣经方式在这个地方有些不同，不是说我不尊重 Paul 长老这个人，这很正常。Yeah. 我觉得每个人去对各种事情的看法，你哪怕就是夫妻也都有不一样吧。然后父母跟孩子也都有不一样，这很正常。你就要说我们碰到很多哪怕是政治上的问题或者是圣经上问题或者生活中的问题，你有不同的看见才有讨论的空间。如果你说一句话大家都同意，文化大革命啊，那就是。对，所以说我觉得这个里面的石墨烯啊，然后呢里面有晶片可以远端控制啊，这些东西是一个很棒的一个科幻小说。但是你要各位要想想看，如果说你今天打了疫苗了，然后你就会被在不知情的情况下被政府控制，那么其实你是一个奴隶，你是一个被一个系统被政府控制的一个奴隶，那这跟你自愿的去打疫苗自愿的去服从政府就不一样了。那么耶稣是会解救奴隶然后解救人然后 让人得到自由的，如果你是在不情愿的情况下去被政府控制的话，你就应该是那些被解救的人，而不是敌基督那边的那个一部分。所以说我觉得受印这个东西是一个 allegiance 的一个东西，是你服从哪个神，你是服从敌基督还是你自愿的，你说我就是愿意跟他们站一队，对，或者我愿意跟神站一队，你是这样去选。所以说我觉得疫苗应该不是受印 right。然后但是我觉得疫苗护照这个东西很有可能是受印，对，或者这个东西之后会变成受印，但是现阶段是绝对不是哈，当然还要是拭目以待。对，然后更要去在这种情况下更要去仔细的去研读启示录的东西，然后跟我们现在的结合起来，看看是不是能找到一些什么线索，然后让我们在未来在幕后的这个时候可以把通过神给我们的话语可以把这些灾难全部都顺利的躲避过去，这个是比较重要的东西哈。对，但是呀，但是我们就是在这边能够提供给大家的这个关于疫苗的说法，就是我们现在看到这些政治人物在做什么事情，这些国家在做什么集权的事情，那通过这些事情我们就告诉你说，哦，他们通过疫苗要做什么东西，我们绝对不会给你编一个玄幻小说，讲一些我们根本都不知道的东西啊。对，我觉得这个是基督徒应该拥有的一个诚实度哈。像包括有的朋友在下面留言问我们说，哎，你们推荐那个 Niji Nails 那个指甲油啊，是不是基督徒的企业？我们在节目里我们不会说谎哈，因为我觉得说谎是一个非常低劣的非常卑劣的一个行为。虽然我在没有信主之前我经常说谎，但是我信了主之后我会拿这个东西来监视我们自己，不要说谎，这个是最基本的一个东西。因为我们大家都知道撒旦是谎言之父哈，所以我们是知道什么就说什么，不知道的东西我们没有办法给大家就这样说出来，哪怕是没有证据的东西我们也不会说信誓旦旦的跟大家说就是这个样子，不会这样做哈。所以呀，大家一起加油吧，加油。好，那接下来呢就让我们一起来看一看神奇传播给我们提供了非常好看的非常棒的传福音的小动画片。好，那我们今天节目就到这里，拜拜，我是弗丽莎，我是伊藤，那我们就下次再见了，拜拜。一天中午午餐时间，
王明和阿妹一起在大学食堂午餐。阿妹问王明：嘿，明哥啊，我有个问题想问你。什么事？请说。我们都说好人上天堂，坏人下地狱，可是昨天我在一本旧杂志上看到格里汉牧师说好人下地狱，坏人上天堂，这是什么回事啊？哦，原来你是问这个。这个报道我也看过，其实答案是在接下来格里汉牧师讲的那个故事。很久很久以前，美国某个州有一位新州长上任，按照当时的法律，新州长有特权可以释放一名关在监牢的囚犯。州长就在想应该释放谁才好呢？最后他决定假扮成记者进入监狱，借着访问来调查里面的囚犯。请问各位，对于自己进来这里有什么感想？觉得公平吗？哎呀，我真是太倒霉了，我们一票人去抢银行，只有我被抓，其他人都没事，你说我倒不倒霉？哼，什么叫公平？等到我出去了，等我宰了那个起诉又告发我的那个家伙，还有那个判我重刑的法官的时候，那就公平了。我只不过是在网络上诈骗了1亿，就判我5年监禁，实在太多，太不公平了。我无话可说，我是罪有应得啊！如果我还能够出去，我一定重新做人，尽力去弥补之前我造成的所有的伤害。在这次乔装访问后，没有悬念的，州长释放了承认自己有罪的囚犯老李。这个故事告诉我们，什么叫做好人下地狱，坏人上天堂，就是自认为是好人，没罪，不需要主耶稣救恩的，结局就是下地狱了。只有承认自己是罪人，需要主耶稣救恩的，才能得救上天堂，这样公平吧？哦，我明白了。